来自资深媒体人徐江的爆料，他提到了恒大放弃的球员张文钊、郑龙可能的下家，而且回应了大连一方外援配置的问题，并且暗示北京国安还有大手笔。新赛季广州恒大官方写真已经出炉，我们看到了布朗宁举起我爱中国的牌子，张修雷举起了小鲜肉的牌子，刘玉明举起了必胜的牌子。在这个时候，恒大迎来的无数新援都已经开启了新征程，不过一些旧人的前途依然扑朔迷离。到目前为止，确定离开恒大的球员中，除了加盟天津天海、长春亚泰的那些，转会前头已经官宣，还有包括郑龙、张文钊、邹正、王上元、荣浩、徐新等曾经的关键人员没有确定下家。徐江写道：韦世豪，北京国安广州恒大，张文钊，广州恒大北京人和，王刚，北京人和北京国安，暗示张文钊的下家将是北京人和。此外，有球迷问到郑龙呢，徐江回复道，说是跟苏宁谈，但具体现在啥程度我没问。当然，即便是目前张文钊和郑龙确定了下家，依然有邹正、王上元、荣浩、徐新等人没有敲定新东家。之前传闻称徐新去永昌或卓尔，但没有确切消息。此外，秘鲁媒体称罗伯托肖朱将被租借到某中超球队，目前来看也没有确切的消息。肖朱无缘恒大新赛季名单后，目前依然还在中国玩得很开心，他晒出与豪车的合影，新赛季他将去哪里依然是一个巨大的疑问。大连一方目前有五位外援在球队，虽然最开始的消息说俱乐部放弃的是盖坦，但之后消息称穆谢奎被放弃，不少大连足球媒体人和球迷都开始为穆谢奎道别。然而徐江却表示，穆谢奎留队，如果最终穆谢奎留队，那么盖坦将被放弃，毫无疑问这也是一个神秘转。徐江还写道，国安昨天输个超级杯，可能真是给老赵刺激到了，所以一拍板，你们都来吧。前天的时候这事都还没定呢，今天王刚就离队了。所以吧，超级杯虽然输了，但坏事可能也就变好事了，暗示国安目前还有大手笔。从转会市场来看，国安确定四外援的情况下，目前内援引入了邹德海、李可、侯永永、张玉明，完全还有引援名额。